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善梅。那我的频道内容呢，聊的是主要关于饮食失调、身材焦虑、瘦身文化等等。如果你也对相关话题感兴趣的话呢，记得订阅哦。那今天我要聊的这个身体检查呢，最近在抖音啊，或者是其他社交媒体上啊，都兴起了一股热潮嘛。但是我必须要提醒你们啊，当我们感觉良好的时候呢，我们自拍啊，然后我们就发照片上网哈，这个其实不是身体检查。我的视频呢，主要呢是针对有饮食失调和有饮食紊乱的人哈。在饮食失调里呢，其实身体检查它同等于一个心理疾病。当然啦，很多还困在饮食失调里的人呢，他们也是会用这个标签来监督自己的哈。那到底身体检查在饮食失调或者是身体变形障碍 （body dysmorphia） 中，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偶尔当我们出去逛街的时候呢，我们经过那个镜子啊，我们会很下意识的去照镜子啊，看一看自己啊。又或者是大部分的人呢，每天都会称体重的，甚至用皮尺来测量自己的维度，或者穿紧身衣来监督自己。我也和你们分享过，我曾经是极度痴迷身体检查的哈。后面这边有一个镜子，在这个镜子前呢，我拍过很多很多的自拍视频，然后呢，我也会每天称体重，每隔2-3天我就要量一下我的维度。还有呢，我经常呢就会用穿紧身衣的方法来看，我的衣服有没有变紧。如果我的衣服变紧了，我知道我接下来几天呢，我又要节食了。当然啦，那个时候我并不懂，其实我已经生病了。对于想要从饮食失调康复的人来说呢，这种行为的杀伤力是很大的，它只会令我们持续的困在饮食失调之中啊。而且呢，身体检查对于我们有饮食失调的人来说呢，是一个强迫性的行为，就是我们根本的没有办法控制自己的。很多时候，如果我不身体检查呢，我就会觉得特别的焦虑。每个人呢，对自己的身体也有不同的执念，有的人会觉得自己的鼻子很大啊，或者是我嘴唇不够厚啊，或者是我的腿特别的粗、特别的壮啊。像患有身体变形障碍的人呢，就会极度痴迷检查自己的身体，甚至呢会一直放大来看，而且呢会采取很极端的方法来改变他们不喜欢的这个特征哦。那我们来聊一下身体检查的形式：痴迷称体重、记录维度等等；痴迷照镜子，尤其是你不满意的部位；痴迷记录自己身体维度的变化；经常利用穿衣服这件事来监督自己；经常捏自己不满意的部位，像肚子啊、大腿啊；经常拿自己现在的照片呢和旧照片来做对比。经常和别人的身体做比较，过度注意别人的身材。请问上述的种种，有饮食失调的人中了多少条呢？因为啊，我就中了全部啊，哈，甚至我还有很多很扭曲和失调的行为哈，我就不要讲了哈。身体检查是我们在饮食失调康复中一个很大的阻碍，尤其是当我们刚开始康复的时候呢，我们没有办法接受身体的变化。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失调的声音呢还是很强大的。我失调的声音每天都会跟我讲，你很肥啊，你变胖啊，你是时候要减肥了，来，你知道怎么做的，对你来讲减肥太容易了等等，令我们对我们的身体呢有很扭曲的想法。持续的身体检查只会令我们越陷越深。还有一点值得注意的是，尤其是你正在饮食失调康复中，有的人呢会从一个极端跳到另外一个极端。比如有些人以前可能称体重，然后呢他们就更改了他们身体检查的方式，他们会变成只是量维度，他们会认为呢只要我的变胖是长了肌肉啊，我就可以接受的。慢慢的一个人他有可能从有厌食症慢慢的转成强迫性的锻炼，或者是患上健康食品痴迷症，从痴迷变瘦到痴迷长肌肉真的有很多有饮食失调的人呢都会经历这个阶段，而且他们不懂，其实他们是还没有康复的。不管你是采取什么样的身体检查方式，他们呢依旧都会令我们感到焦虑的，严重的话更可能引起抑郁症。那要如何停止身体检查呢？说容易啊，做起来是很难很难的。我们只能够一步一步循序渐进的去纠正我们的行为。我要提醒你们的是，不要太心急，可能你突然间要改变很多东西，你所有之前对食物的想法，你要挑战自己去吃一些你以前不敢吃的食物，你要放开那些节食的心态，你已经有很多东西需要烦恼了所以如果一开始你还不能够摆脱身体检查的行为呢，是 OK 的。你不要觉得自己要一步登天，一下子就要停止所有身体检查的方式。一开始当你一察觉自己有身体检查的欲望呢，你可以带着好奇心去问自己，
为什么我又想要称体重了？称体重到底为我带来什么好处 ？OK 的，现在我觉得很焦虑，我很想要站上去称体重，但是过后呢，长期的话会为我带来什么好处？你必须要每天这样子跟自己对话，因为你现在站上去称体重，它只是短暂的舒缓了你的焦虑，这个举动可能会令你长期的困在饮食失调中啊。第二，慢慢的去减少身体检查的次数，比如果你习惯了每天一定要称一次，这样子你就慢慢的拉到2-3天一次，慢慢的拉到1个星期一次，然后就直接把它断掉。第三，我们一定要学习别的舒缓情绪的方式嘛，就是当我们一感到焦虑，我们很想去称体重，我们很想去穿紧身的衣服，我们很想去拍照的时候呢，赶快想一想我可以做什么别的事情，有什么别的爱好啊、兴趣啊，或者是可不可以打个电话给朋友聊一聊啊，或者是去这个饮食失调的群组里分享一下自己的焦虑，想办法去做可以令你短暂分心的事情。第四，哇，这个非常的难啊，就是丢掉你的体重计啊、什么皮尺啊，所有身体检查的工具。像我自己本身呢，我的体重计还在的，只是上面已经没有电池了，所以我要称呢也称不到。第五，在我每一支影片里我都会提到的，就是取消去追踪任何会刺激到你的内容。我们是无法控制我们的环境的，我们也不可以要求别人呢只是发布会刺激到我们的内容的吼。很多人会来攻击我们有饮食失调的人啊，他们会觉得说，哎呀，我发什么内容会刺激到你了？你不会自己控制一下自己吸收的内容咩？是真的，我们真的是没有办法控制别人发什么内容，所以我们只能够谨慎的去观察一下什么样的内容会刺激到我们，然后我们就把它屏蔽掉，我们就不要追踪他们吼。Remove yourself from social media. That can mean deleting your social media for a while. That can mean unfollowing people that you find triggering or you compare yourself to or whatever the case may be. But to remove yourself from social media as much as possible. And I know that is very, very difficult to do because we live in a world that is full of social media. It is so easy to get on your phone and go on social media. So I understand. But sometimes it is the best thing for our mental health to not be on social media. The thing about social media is that it breeds so much comparison and it holds so many unattainable standards and so many things that we compare ourselves to that just are not necessary at all. So one thing that really helped me and that I even do from time to time now is take breaks from social media so that I'm not constantly looking at other people and comparing myself to other people. That has been something that has really helped me in the past. Also, there is nothing wrong with unfollowing people who you compare yourself with a lot in a very unhealthy way. There's some people that show a lot more of their body online than others, so it's okay to not follow those people if it's not healthy for your mindset. You are not obligated to follow someone just because they're your friend, just because you hang out with them, just because you know them, just because you like their content. It's okay to take a break from those types of things. 最后我知道这个说很容易做很难啊，就是呢我们要多想想身体为我们做的一切。比如当我们有饮食失调的时候呢，我们是没有办法接受自己发胖的，我们会觉得说胖呢就是世界末日，我们就觉得特别的焦虑。这样你就要想想你现在发胖过后呢，你生活上有什么变化，除了穿不进你的衣服，像我啊全部衣服都要买新的，真的。当我写日记的时候我去写发胖过后为我带来什么坏处啊，真的是只有衣服这一块是最困扰我的。所以你们如果要来和我种草什么淘宝店啊那些，我非常的乐意，因为呢真的是很难找到大码的衣服哦。不要离题了哈。然后呢我会写其他一大堆发胖过后为我带来的好处，比如我睡眠真的是变得很好，我心情会比较平稳，我工作效率特别的强啊，然后我又可以有精力来做这些影片啊。终于呢除了食物我可以去发展我别的兴趣啊，不管是画画啊、阅读啊还是做视频啊等等。当然啦，每次当我做这些视频的时候呢，我都了解要改变我们的想法和习惯呢是很难很难的。像我的饮食失调呢已经跟着我有10几年的光阴了，它等于是另一个我了。当我要摆脱它的时候呢，它已经非常强大了吼。我的大半辈子呢都是在身体检查中度过的。我有分享过我是怎么记录我的照片了，很多很多的自拍，真的是超级多的。老实说现在的我呢看回以前的照片呢已经是没有感觉了，不会刺激到我了。但是在我饮食失调康复的初期的时候，我就会一直去做比较。现在这些旧照片呢只是我做视频的素材而已。
其实我们可以试试看把我们之前所谓的自律啊和热情啊，投放到要真心的从饮食失调康复这一块爱好里面。真的，你把你所有控制食物去运动的那种自律啊，投放到你饮食失调康复的话呢，你是可以摆脱饮食失调的。好啦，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啦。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呢，记得一键三连哦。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And it goes a little something like